你可以有50次吗？50次。哇，很重，不行了。你一转身，你的这个夹拍就要起来。啊！哇，用一只手真的比较难。很重，不行了。好累啊！静凯，哎，你听说很会打羽球哎？哎，谣言就是这样传开的，没有很厉害啦。可以看一下你有什么羽球的设备吗？我是很厉害耶，你今天带的东西。这是我比较近期买的球拍，然后还有这个球。因为大家知道吗？羽毛球不是一项非常便宜的运动，有时候我们看到损坏程度没有太糟糕的话，我们会继续使用。哦，还有我的鞋子，这双是我最近刚添购的。听说制作组就为我安排了跟国手见面，体验他一天在国手训练营的这个训练的情况。我希望他可以调教我一些动作，让我的球艺可以突飞猛进。我们一起去吧。是这里吗？就是所有新加坡国手训练的地方，然后我其实看得非常兴奋，因为他们的程度都是新加坡之最嘛。现在 Jocelyn 正在训练的就是杀球的动作，然后他的动作非常干净利落。嗨 ，Jocelyn， 你好，我是庆凯。你好，庆凯，欢迎。刚才非常厉害，爆发力十足。谢谢你。所以是刚练完了吗？对，我们刚刚练完，从8点到现在10:45，差不多吧。刚才我一直默默观察 Jocelyn， 我发现她的脚步非常厉害。我小时候常常遇到的问题就是我的脚步不对。其实打羽毛球讲究的很多是节奏，其实我们都每天几乎训练我们的脚步啊，加上我们每天都打，大概平均我一天都有训练大概6个小时。6个小时。呀。跟你对打的人都是你的队友吗？都是我的队友，不然就是有陪练员。就是刚才你见到那个帮我发球的人，他是我的陪练员。他以前是印尼的国手的。你是从小开始打球吗？我大概10岁开始训练。我的爸爸以前是马来西亚的州手，然后一开始其实他不大喜欢我打羽毛球，因为他觉得很辛苦，所以他其实要我打壁球，但是那时壁球的教练很少，所以没有得排，然后他也要我运动，所以就慢慢的，然后就喜欢上这个运动。你一开始就是打女单吗？还是他们有让你尝试女双啊，或者是男女混双？我们在中学的时候，女单也有练，混双也有练，女双也有练，因为可能我们到了18岁、19岁想打别的，我们也可以就这么的跳过去。但是 for 我是喜欢女单，因为打女单的空地很大，所以我可以 manipulate 很多不一样的打法。我可以打后面，我可以打前面，你想不到我要做什么东西，就是这是让我有兴趣的。好，那么稍后呢，我就要去体验 Jocelyn 一天的训练过程。你们平时都要经过怎样的训练呢？早上通常我是在场地，就是对打技术方面。下午我们通常都是去跑步啊，在力量房做力量，还是做敏捷训练。我这个球拍怎么知道它是适合我的呢？通常球拍都有3种吧，就是有头重的，然后有握拍这里比较重的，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比较 balance 的，然后就是握拍的这个 size 都有不一样的厚度。你看我的手像小朋友，我跟你比起来，看你。如果我的手这么小，我是不是要选更轻的拍？轻的球拍你其实需要费更多力的打，因为重的球拍你可以靠那个重量把球打过去。今晚就要去弄一个，球技不厉害，但是球拍要赢人。那我们现在开始喽。
出我现在很喘吗？我没有很喘。那现在我要面对 Jesslyn 怎么办？各位观众，帮我集气好吗？我们现在开始了，手下留情。杀你！没有拍到，没有拍到，看。还好吗你？好惨啊！讲真的，我刚才表现怎么样？虽然你有放水很多，对不对？就是你对球的了解还不错，只是说我觉得需要调整的是你的站位，还有就是你对准球打的时间。说庆凯，平时你是怎么发球的？平时都是这样，可是我最近也有试着这样开。所以如果你是右手握拍，你就是右脚在前面，然后拉，然后打。啊，不错，就是你要尽量减少小动作，就凝聚的力量打过去。你一放球的那一刹那，你把这个甩下来。所以你最主要是你要把你整个身体甩过去，然后放甩。你的这手呢不可以动，因为你一动，你的这个拍就完全跟不上了。啊，这个生意就不错。如果球去后面，我们是转身先。你说你一转身，你的这个夹拍就要起来挥。对，你就是不要用这里挥，你是运出你的力量去你的小臂。你要开的时候，你的手腕是定住的。对啊，等球下来打。你发觉到这个其实已经掉进来，你才打。那时间，所以我刚才就太慢了。不要急，站好。啊，对，好球。其实我有一个挑战给你，今天，这个挑战是可以帮助你，可以达到你下一次的挑战，就是你会把你的左手收起来，然后你就只是右手打球，因为你没有这个左手的 estimate 球在哪里，好吧？为了要克制我自己，不要太着急，好吧？我们来试几例。移动，不行耶。对，啊，你看到吗？你是移动。这个就很好，你的上半身不动，你下半身走，怎么样？感觉不错吗？感觉不错，而且我觉得单单是一下子的训练，我就获益良多了。你回去练习的时候，最重要是那个三点，就是你的站位，你的夹拍的定住，然后挥拍的时候是把力往前，不要往上。那 Jesslyn， 我接下来要制定什么样的目标？对初级人来说，就是稳定性是最重要的，就是只要你把球打过去，你就不会输分，对吧？所以我们接下来挑战就可能就跟你的对手对打30次，30次，你觉得可以吗？可以，但是那个对手不可以像你这样厉害。我回家闭门修炼，几天过后我再回来找你，看我有没有进步，好吗？嗨，今天是我的休息日，然后我就约了几个朋友跟我一起来练球。我今天就要集中训练在 Jesslyn 跟我讲的开球，现在马上上场练球。那天 Jesslyn 就是说，开球的时候球呢要摆跟网线差不多的高度，然后最重要的就是我的手臂要摆直，不要摇晃。嗨，我又来到球场了。今天呢，我要请假练习我挥拍的时间。我在预测球落下来的那个时间点，把握的准确度还不是很好。今天我们来到了 Jesslyn 的母校——新加坡体育学校。Jesslyn 回来有没有马上感觉非常熟悉的感觉？有，可以很多 memories just flood through the corridors, literally。这里是你最喜欢的地方吗？还是你最怕这里？因为每天都要在这里做健身。也算是最辛苦、最艰苦的地方，但是也是最多 memories 的地方。就是有很多时候我们都在这里训练，有苦也有乐。你觉得哪一段时期是你最想念的？
我觉得最想念的可能应该是13年到16年，就是我在中学的时期，因为我也是住在宿舍里面，所以每天都跟朋友一起聊天啊，吃饭一起，睡觉一起，训练一起，其实是最美好的时光。而且你的性格也很独立，你13岁就来到新加坡，当时候一来的时候有没有一些不习惯的地方？我觉得最不习惯的地方就是离开了爸爸妈妈，其实很多 comfort zone 我都要踏出来。来到了这里，有全部东西要自己去学会 handle。会不会特地去找槟城的啊？因为Jessie是来自槟城嘛。会了，但是都很难找。但是你来了10年嘛，就是父母也慢慢的年老了，你自己会不会有一些感慨？虽然我人在很远，对吧？但是我们的感情都很好。最让我感动的是，就是他们永远都是支持我。就去年我都受伤了嘛，他们都是那种没有叫我放弃的精神。他们就讲不用紧啊，你就慢慢来，然后不要急。对你来讲，作为一个羽毛球选手，最重要的是什么？你要热爱羽球，然后第二个就是 discipline， 因为羽毛球选手体能是最重要嘛。就是我们在场上虽然说技术很重要，但是我们也要我们的身体跟我们的脚步全部都要配合我们要所做的东西在场上。所以很多时候我们都在体能训练上做到。可不可以示范给我几招？好啊，然后在球场上面发挥得更好。好 ，OK， 我们一起去，走吧。这个是我们要用来训练我们大腿跟我们屁股的，只是力量。就首先我们的脚都要 parallel， 然后 at all times 我们的 core 都要 engage 的，然后这样我们的膝盖不要过我们的脚尖。OK， 我这样子拿对吗？哇，很重不行啊，有点太高了，对吗？感觉我做了2次会变矮。你的脚尖要拍大一点，就是 shoulder width。对。有没有 feel 到你大腿？有，哇，这个真的不容易。然后你的最重要是你的手腕不要开起来，就要关住，然后往下推上去，做大概10次吧。最重要的部分是这里，还有就是我们 shoulder 的这种 stability， 所以挥拍的时候更有力量嘛，更有力量，然后也不会容易受伤。这是多重？就10公斤，把它推上去，大大力推上去。好。推上去，对，这个就很好啊！有没有感觉到？有，感觉手臂在燃烧。然后再回来，然后左脚跨前一步。其实羽毛球最重要的是我们的这个跨步，因为很多时候我们都是跨步下去接球，你要make sure你的 hip 是有一种 certain 的 flexibility 跟 mobility。7。做完了重训，接下来就是要验收成果的时刻啦。邀请 Jessie 看看我这几天自我的训练有没有取得一些小进步。好，走吧，走。现在来到了球场，有一点紧张，因为我马上要给 Jessie 看一下我这几天的自我训练有没有进步。好，我们很期待的看到你有没有。你可不可以把我拍到打到很厉害的感觉？应该有超过30下了吧？对，所以你觉得我的毛病有没有改善？首先我们讲的就是你的站位，对吗？还有就是你打球的那个击出点跟你的视线要在前面。对，所以我觉得这是有很大的进步，只是说有时候你太过紧张，对吗？对。然后你就会很早就要打球。重要是你的脚一定要站稳。如果你是一直走着打的话，你的那个视线跟你的击出点一定不足。有信心啊。你刚才已经完成了，是吗？编导已经可以成功跟你对打30次了，那个球没有落地。对。所以你觉得你可以50次吗？50次。好吧，我们对你有信心，挑战50次。OK，耶！我已经来到了羽球馆好几天，然后我发现，其实要锻炼好一项运动真的不容易，除了要有自律、耐力，还要持之以恒的不断练习。我才每天可能只是1-2个小时的练习吧，可是他们是每天长时间的8到10个小时的练习，实在是太不简单了。Jessie，Hello，教练好。
我们又见面了。我们在开始之前，你可不可以让我看一下你训练包里面有什么？所以我有这一包东西，所以我这个就是热身，这是什么啊？就在这个旁边都有肌肉的嘛，所以这是如果我躺在上面，它是帮助它 release 一个 massage 这样。这个是它是一粒球，但是里面是我开起来一半哦，然后我踩在上面 ，foot reflexology 这样。因为有一粒球。哇，好多力球！这个球又是什么呢？这个球是否腿啊，我的 calf 啊？所以就是在你的身体靠在这个球上面滑动，这样吗？啊，对对对，it's like trigger point release。这个也是按摩的，但是这个是可以震动的。23岁的小孩，但是整个包都像老人包，怎么跟我们一样有很多按摩的器具？然后这个是，因为我们常常都有水泡，所以这个是一个 plaster for 水泡的。哎，这个很好哎，这个我也很需要。因为你穿高跟鞋。你怎么有这么多好康介绍啊？然后这是我的 protein powder， 帮助你的肌肉的 growth。我今天我知道我 after training 我没有什么多时间去吃 lunch，我就会喝这个来补充。好了，那现在就是跟我一起上场，好，我们一起来验收成果，走吧。30，差不多了，差不多了。16、18，绝力绝力，50。恭喜你，终于做到了，成功。可不可以评估一下我的表现？有，我觉得你进步了很多，是吗？我觉得你第一天可能你对那个时间的和节奏的抓不到，然后你今天反而打的球跟力量都是饱满的，然后开球啊这些都是，我觉得是个很大的进步。当然，这一周我真的非常感谢我的教练 Jesslyn， 因为他真的非常仔细观察我到底哪里做的不好，然后他给我的建议都是我这几十年没有去想过的，能在一个国家级的选手旁指导，我觉得我才可以有这样子进步神速的一个感觉。然后跟他谈起话来，我完全没有隔阂，而且他也很可爱、很直率，然后很有羽毛球选手的那种拼劲。我也为你很骄傲，因为你今天真的是达到了我们的目标。希望 Jesslyn 在我们的国际比赛中，有很好的成绩。你要记得，就所有的朋友都会一直支持你。你要加油，我的教练。